天气变冷了，我每周都会做点烧麦放冰箱，孩子早上上学，刷牙的时间拿出来蒸一蒸，就能得到一份营养美味的早餐了。首先锅中油热，放入3肥7瘦的肉末，煸炒出油脂，再放入腊肠丁和香菇丁炒出香味，然后放玉米、青豆、胡萝卜，调味放生抽、蚝油、白糖、鸡精、13香，炒匀炒香后倒入蒸好的糯米饭，放少许老抽，泡香菇的水也倒进去，糯米饭吸收了香菇水，蒸出来才会又香又糯。准备一些现成的饺子皮，像我这样折一个花边，糯米饭用我的小手捏成团，放入饺子皮中，用虎口收紧捏成福袋状。每次我都会多做点放冰箱，吃的时候拿出来，水开上锅蒸15分钟就可以了，软糯香甜，我家4个孩子都爱吃。